美食永远流行，玩乐才够 fashion， 来当一个 A 咖的时尚玩家。欢迎收听时尚玩家的单元，今天要带大家到哪里去呢？哈德要带大家到台北来逛逛小巷子去喽。台北是台湾的首都，工商业发达，而且街道上面哦总是瞬息万变。哎，常常本来空无一物的地方啊，下次再经过就变得超级热闹，或者是哪一间店又改变了装潢等等啊，每条路线都有独特的个性，值得让人一逛再逛，而且每一次都不一样啊，这就是惊喜啦。这一集的时尚玩家要邀请四位台北达人，像是呢旅游美食作家 Irene， 还有文青教主黄威荣，以及城市漫步爱好者水瓶子，以及老树达人陈建一，推荐六条一定要来下的私房路线。那么除了逛台北之外呢，还要来介绍好料的啦，那就是有猪中劳斯莱斯称号的伊比利猪，到底多好吃多好玩，听下去就对啦。到了台北，咱们早上先跟着 Irene 钻进了旧城区啊，吃吃看晚了就吃不到的老台北早餐。那其中一家呢是位在华阴街巷子里的这个大道城米粉汤，老板高俊吉先生今年已经76岁，76岁啊，他坚持呢要照着父亲的做法，用炭火熬煮米粉汤，每一碗都有炭烧的独特香气。你有听说过炭烧咖啡，应该没有听说过炭烧米粉汤吧。另外呢，除了招牌米粉汤，小菜更是讲究啊。高老板每天凌晨3点起床，5点到市场挑选新鲜的猪杂。聊起小菜好吃的秘诀啊，这个老板啊拍胸脯挂保证说，哎呦，一定好吃的啦。吃完早餐之后，如果你想要当当一日文青，那么一定要跟着黄威荣的路线来走走。哎，担任过许多杂志创刊总编辑的黄威荣，年轻的时候呢常常是窝在台大商圈一带啊，这个区域可以说是文青的摇篮，文青的诞生地，不管是咖啡店、二手书店、 Live House 等等应有尽有。其中呢，日愣咖啡就是黄威荣推荐一定要去的咖啡店，不但可以听听看黄威荣说故事，还可以品尝用自然食材做成的餐点。那讲到自然呢，也可以跟着老树达人陈建一老师的脚步，带大家拜访位在芝山岩拥有300年历史的老樟树，从老树的生长说台北的故事历史，也算是另外一种认识城市的新体验哦。最后呢，要来逛逛台北最近最热门的两条街道，就是富锦街跟赤峰街。首先呢，富锦街哦，这边不但有绵延不绝的绿色植物，更有许多的质感好店、咖啡店纷纷的给它来进驻啊，每一间小店呢都传递了老板们的生活理想，边逛街还能够边挖掘生活创意跟灵感。那么赤峰街呢，则是有打铁街的称号，有一点刺鼻的金属味，狭窄的老旧屋檐，这几年也开了很多特色小店跟甜点店，新旧融合的冲突美感非常的迷人。逛了这么多地方，当然要来吃吃好料咯。这次特别企划了伊比利猪好吃的六个秘诀，吃过就知道伊比利猪真的不一样。来自西班牙的伊比利猪，它的肉质软嫩当中还带有弹性，哎呦，这个健康漂亮的油花煮过之后哦，是多汁甜美啊。更特别的是呢，猪肉里面还有淡淡的坚果香气，因为呢这种猪它是吃这个橡树籽来长大的哦。那么伊比利小猪们啊，也有另外一个外号，那就是猪中的劳斯莱斯。以高档的意法料理餐厅来说呢，有30多年历史的台北喜来登酒店安东厅就推出了香烤西班牙伊比利猪菲力。主厨许家汉用法国菜常见的水果来搭配猪肉，这个酱汁呢是用香橙干邑酒啊，搭配不同颜色的酱汁，让伊比利猪散发出淡淡的坚果香气。另外呢，韩式艾美酒店则是用港式的手法来处理，做出2种叉烧、南乳烤乐排和雪饮包，每天都是限量供应的哦。以上就是今天时尚玩家的私房行程，感谢您的收听，下次见啦。上山下海走遍天下，时尚玩家吃香喝辣，本单元详细内容请参考最新一期时尚玩家。